为何进入荒古禁地会让人瞬间衰老，而服用神秘果实的却是能够避免这种情况呢？在最新的剧情中，叶凡等人被九龙拉棺带入了荒古禁地。作为北斗七大生命禁区之一，荒古禁地又与其他生命禁区不同，他们的主人不会参与黑暗动乱，祸害宇宙万族的生灵。即便如此，荒古禁地也不是什么人都能够进入的，一旦踏足，生命之力就会被快速剥夺，变成耄耋之年，最后化为一抔黄土。然而吃过九座山崖上果实的，却是能够避免岁月剥夺，甚至会返老还童。那么荒古禁地为何会出现这种情况呢？其实这与荒古禁地的主人与不死药有着很大的关系。荒古禁地的第一任主人本是一位大成圣体，后来狠人大帝入主荒古禁地，成为新的荒主。而大成圣体能够在不祸害万族生灵的情况下长生不死，也是因为有狠人相助，他才能在成仙路开启时大战古代至尊。外人进入之所以会被剥夺岁月，就是因为狠人修炼的吞天魔功与不灭天功，能够吞进世间一切体质，吞噬他人的本源，甚至能吞进世间一切能量，用来弥补自身的不足。所以进入的人自身生命精气就会在无形中被吞噬，本源失去后，那些人也就会变得老迈不堪，甚至陨落。而九座山崖上的九株神秘的小树，其实是九妙不死药，只是被狠人大帝一分为九，利用它来演化长生的奥秘。所以吃了他们的果实，不仅能够摆脱生命流逝，还有其他的妙用，像增强神力、增强肉体力量、治疗本源大道伤等。而叶凡他们进入后没有陨落，也完全是因为狠人大帝与大成圣体的庇护，不然不要说得到好处，恐怕小命都会因此丢掉。对此大家怎么看？